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李雨儿。首先呢，我在这里呢，祝加拿大乃至全世界的华人华侨同胞们，祝愿你们新春快乐，阖家幸福。同时呢，我要祝贺由渥太华华星艺术团、多伦多华星艺术团、蒙特利尔华星艺术团以及温尼伯华星艺术团联合举办的“文化中国华星闪耀2021”。加拿大春晚取得圆满的成功，因为疫情的关系呢，我无法亲自到现场来为大家唱歌，所以呢，我想在这里呢，把我两首歌，一首《雨花石》，还有一首《女书魂》，用录像的形式带给大家，和大家一起来欢度这个春节。祝愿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